山间有灵，灵间有邪祟，世家子弟结伴夜猎，竟10中折9。唯一逃出升天的少年伏在金陵台大殿内哭诉。仙都敛方尊端坐在高位，好脾气地问：是何邪祟？少年哭道：禀仙都，是幻境。林中务农，所见及所思都是心中执念，直叫人困顿其中走不出来。我自小长于佛寺，过得无聊，这才勉强挣扎出来，其余人便。敛方尊顾盼左右，不知各位如何看？事实正是金陵生辰，各家先手齐聚，就连一向不屑与金家来往的韩光俊都在场。这幸存少年只想着来如日中天的金氏求救，没想到撞上了大日子。只是他先撞上的竟是独自跑出来溜达的寿星精灵。一番打听后，早就带着灵犬进了林子去猎邪祟了。带着少年被带到仙都面前时，距离金陵入林已经过去了1个时辰。泽无君道：金公子怕是也遭中了，事不宜迟。此山无名，就在兰陵不远，遇见不足2炷香，半空中就得见林中鬼气冲天，浓雾弥漫。人群中有人说，金家小少爷好大的排场，各先手共除邪祟，这动静怕是仅次于乱葬岗讨伐夷陵老祖了。蓝曦臣侧过头看了一眼身旁的弟弟，蓝忘机木着脸，就如同过去的13年一般，叫他再看不出一丝波澜。众人落地，蓝曦臣知金光瑶修为不高，执念又深，便让他带着人在外策应，其余修士以蓝氏兄弟及江家宗主为首，结伴入林。谁知结伴并无用，蓝忘机甫一进林，身边人瞬间隐去了身影。他环顾四周，雾气太浓，什么都看不到，唤几声兄长也无人应答。蓝忘机拔出碧尘，剑光微烁，走向深处。既是幻境，破了便是。蓝忘机知道他的执念为何，看一眼便好，就看一眼，他就破开这幻象，去找失踪不见的金小公子。往深处走几步，拨开浓雾，他听到了笛声。蓝忘机的心漏跳了一拍，此曲他甚是熟悉，然而从不敢弹奏，只在他最大胆的梦中，曾就着此曲向那人陈情。梦中无泪无痛，只有欢乐。那人笑得一如当年，鲜红发带挠在他心间，双臂缠上脖颈。那人抬头接住了他的吻，他们相拥，互诉爱意，彼此占有。今年夙愿总算实现，反而显得过于虚幻。蓝忘机惊醒时满脸是泪，身体的疼痛让他倍感羞耻，即使只是在梦中，他都无法相信他真的能够拥有幸福。笛声突然停了，雾淡了，他置身于林中，树叶茂密，阳光斑驳，鸟语花香，清风阵阵。他知道再往前走几步便可以见到他了。蓝忘机竟有些犹豫，明知是幻境，明知一切皆虚妄，明明早就想好要破障而出，可他与他一别已经13载。年少时他并不明白执念何以成障，直到此物既非上古妖兽，又非不是魔头，连出剑都不用的东西，怎就古往今来困住那么多人？如今他却明白，剑斩不断的方是最缠人的。他深吸一口气，迈开脚步，果然于林深处见到了魏无羡。魏无羡躺在树上，眼前蒙了黑布，鬼笛挂在腰间，正在小憩。蓝忘机不曾料到会是这一幕，他大概以为会是姑苏玩闹，或是玄武洞并肩，总归是魏无羡仍是少年不知愁滋味的时候。他爱了10多年的笑颜，即使用尽全力，魏无羡也再没对他那样笑过。蓝忘机不敢呼吸，生怕惊动了谁，放轻脚步走上去。魏无羡果然像当年那般，侧过头来笑道：你也是来围猎的？你在我这儿可猎不到什么东西的。然后发生的事情，蓝忘机仍记得。那天日头很好，天高气爽，世家齐阵入场，好不热闹。温家已除，大仇已报，公子哥们骑在马上，气宇轩昂，场上全是花孔雀，引得女眷们纷纷抛花。那时候他们都还在，谁都没有离去。他记得魏无羡偷偷向他丢了一朵花，他嘴上不说，转身却把那花十分郑重地别在了胸口。回头看到一群姑娘对着魏无羡猛砸花，魏无羡还乐呵呵地对女眷们挥手，只得坐在马背上生闷气。他本来只是想偷了魏无羡胸口那朵碍眼的花，然而魏无羡毫无防备地躺在眼前蒙着布。3000家规并未说不许求爱，可蓝忘机知道魏无羡断不会接受自己。魏无羡是蓝忘机的命，可蓝忘机只是他人生的过客罢了。蓝忘机听到自己的心跳咚咚咚咚，几乎要跳出胸膛。他爱了16年，他给他的不过只有2只兔子
和2朵随手丢给他的花。这16年来，他只能不断咀嚼着短的可怜的相处时光，一遍又一遍在脑中描摹他的眉眼。唯有那一个吻是真实的温存，魏无羡在他怀中挣扎喘息，即使是偷来的，也足够点燃他的心。蓝忘机呼吸微颤，几乎要握不住碧晨，脸烫得厉害，唇齿回忆起当时的愉悦。不过是幻想，是幻想。魏婴不在这里，他早已自由，再不愿为这凡尘所扰。碧晨光芒大绽，就要破障，眼前的魏无羡却突然拉下黑布站了起来。蓝忘机僵住了，魏无羡看着他，嘴角噙着似有若无的笑意，一步一步走近，直到他们鼻尖碰着鼻尖。蓝忘机不敢动，也不想动，理智催促着他动手，可是他想听他说话，用魏无羡的声音告诉自己他最深的执念究竟是什么。关于魏无羡，他总有数不清的幻想，回到旧时光也好，共饮天子笑也好，两人终成眷属也好。蓝忘机并不是不切实际的人，可是他和魏无羡之间的每一个美好结局都必须不切实际。魏无羡说：“带我回云深不知处吧。”蓝忘机没有说话，只有你和我，没人会来阻止。我想跟你走。他眨眨眼，露出一个俏皮的表情：“蓝儿哥哥，带我走吧。”蓝忘机闭上眼睛，原来这就是他的执念，是他太软弱，是他顾虑太多。如果当年强行带他走，又哪会有那么多悲剧发生？带他回云深不知处，藏起来。他幻想他是愿意的，即使不愿意也无妨。打晕了带走，收了法器，所在境室，他会陪他。最差不过是他恨他，原本魏婴就不会爱蓝湛，爱与恨便没有区别，总好过万人唾骂，碎尸万段。蓝忘机睁开了眼，视野中竟出现了江澄。是了，每次他要带魏无羡走，江澄定会出现阻止。蓝忘机眼神一暗，碧晨已经出手。潜意识中，他始终不愿与魏无羡为敌，既要破幻象，幻象中的江澄便是送上门的沙包。碧晨与三毒撞在一起，皆是明剑，碰撞声也悦耳。蓝忘机臂力惊人，腕上用力，竟纯靠力气逼退了江澄。江澄带着三毒向后跳跃，蓝忘机脚下不停，步步逼近。碧晨低鸣，剑光席卷着杀气，几乎是带着恨意斩向江澄。紫电出手格挡，一路火花带闪电，一时将这幻境照得敞亮。这江澄抵挡越多，蓝忘机下手越狠。他当时知道的，他确实恨江澄。仙门楷模寒光俊自然并非真的无爱无恨，他爱的自是魏婴，恨的便是江澄。你护不住他。两剑在交锋，蓝忘机咬牙道：“既护不住，又为何不让我带他走？”江澄像是吓了一跳，一招不慎被碧晨刺破了手臂，连忙避开锋芒向后急退，表情阴沉的可怕。蓝忘机即刻逼上去，又恨道：“你甚至不信他，你是他一同长大的兄弟，他一个人在乱葬岗，他有多在乎你，你不知道吗？是你背叛了他，将他逼入绝境，最后杀了他。”每说一句，蓝忘机便觉得心中恨意更甚，出招杀意更浓。江澄一剑一鞭，竟也应对吃力。蓝忘机从未这样清晰地感受过心中的恨，如今只觉得今年恨意一招发泄好不痛快。他出手一贯留于地，可今日却招招要夺人性命。江澄已经有些站不稳，蓝忘机只道杀了这孽障便可破境而出，可那江澄却突然怒吼道：“他跟谁走都不会跟你走！”三毒攻势突然凌厉，蓝忘机一惊，格挡退去。心道竟是在幻境中，江澄这厮也要戳他痛处。他是我江家人，拜过先祖，入了族谱的。你说的对，我是他兄弟，你是谁？有什么资格让他跟你走？你不过是个外人罢了。魏无羡正眼看过你吗？蓝忘机闻言大怒，他活到现在，从未这么愤怒过，只觉恨意杀意填满了内心。他要杀了他，他要杀了他！忘机，江宗主！破空声传来，隔开了要将对方杀死的二人，是朔月。幻境顿时破了，百凤山与魏无羡都不见了。他们身处兰陵无名山，精灵还不知在何处。蓝忘机惊醒过来，看到碧晨堪堪悬在江澄心口，而三毒距离自己喉咙也不过3指，不由一身冷汗。他与江澄都是真的，但他们都以为对方是幻象，要破障必须杀。蓝曦臣走上来收回朔月，说道：“果然是了不得的邪祟。”二人低头不语，各自收回法器。确实了不得，蓝忘机第一次知道自己竟可以如此刻薄。沉默蔓延，蓝曦臣叹了口气，独自走开了。江澄摩挲着戒指，突然说：“你果然对他……”
蓝忘机仍旧低着头，江澄摆出一个嘲讽的笑。想不到堂堂韩光俊竟还有这份龌龊心思。你放心，就算他活着，他要回的也是云梦，是莲花坞。他要跪在我爹娘和阿姐的灵前，一直跪到他死。蓝忘机深吸一口气，不做理会，向更深处走去。江澄不依不饶。不错，你有理由恨我，可是你有资格恨我吗？魏无羡他知道吗？他知道你的心意吗？你还记得你要他跟你走时他说什么了吗？他说他如何关旁人什么事？你明白了吗？你不过是旁人。蓝儿，你不要痴心妄想了，他跟谁走都不会跟你走。蓝忘机不说话，他说不出话。是了，一切都是他的痴心妄想，他的10多年的苦守本就只是痴心妄想罢了，无谓之争，何苦来哉？一路上碰到多位被困在幻境的修士，筑破障后再同行，蓝忘机仍在想，何苦来哉？终于找到精灵，他正抱着灵犬哭泣，口中喊着阿爹阿娘。江澄背起晕过去的外甥，咬牙切齿对蓝忘机道：这都是魏无羡造的孽啊！韩光俊，他是江家的罪人，与你半分关系都没有。蓝忘机垂眸，心想，出门时后山又有2只兔子怀孕了，不知什么时候生。门前种的枇杷树今年就要结第3次果了，不过他种的不好，总不如采一阵的田，待今年枇杷熟了，他再去买几筐来。房间暗格里的天子笑是满的，等他跟他回云深不知处，他一定要陪他一起喝。蓝曦臣担忧地看着弟弟，蓝忘机的眼中早就一片清明，不见了幻境中的疯狂。回去吧，兄长。蓝忘机说：兔子要生了。蓝曦臣欲言又止，最后又叹了口气，什么都没说。思追呢？蓝曦臣答道：这些孩子们去除岁了，很快就能回来，你的兔子有人照顾。蓝忘机想起他和魏无羡一起带阿苑玩的那日，心头不由暖暖的，便改了主意，想要立刻去找阿苑。在哪里除岁？蓝曦臣想了想，说：墨家庄。加入本频道会员，听更多完整版小说，感受望羡如何实践天天就是天天。